心灵蜜豆奶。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刘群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时间不够用怎么办。有位知名作家，名字叫做罗拉·范德康，他在 TED 有篇精彩的演讲，题目是如何掌控你的时间。范德康说，他常常听到有人抱怨自己很忙，没时间做这个做那个，还常常焦虑不堪。针对这一点，他指出，其实每个人每周都有168个小时，这是一段很长的时间。假如你有一个全职的工作，一周工作40小时，再扣掉每天睡觉8小时，我们还有剩下72个小时可以来做其他的事情。但通常呢，当我们有一点空闲时间的时候，我们都会选择拿出手机开始追剧啊，检查信件啊，或是在家里闲逛，躺在沙发上看电视，时间就这样流逝掉了。范德康接着说，其实我们每一个人拥有的时间都是一样的，我们都无法创造更多时间，但是其实我们很忙啊，我们仍然有能力选择将时间花在一些重要而且值得做的事情上。而且每一个人的时间都是有办法被调整来去适应我们选择去做的事的。因此，当我们愿意将时间关注在重要而且值得去做的事上时，我们就可以利用有限的时间去创造我们想要的生活，也会让我们的人生更加丰富。最后，范德康鼓励我们每一个人，别再找借口说自己很忙没时间了，因为很多时候不是时间不够，而是我们没有将时间花在我们应该做而且值得做的事上罢了。亲爱的朋友，我们人生中所有的事情所花的每分每秒都是一种选择，即使生活或工作再忙碌，我们都有能力可以选择一些重要而且值得做的事情去做。如同故事中范德康所说的，我们虽然不能创造更多的时间，但我们可以有效充分的分配时间在那些更重要的事上，如此就能去创造我们想要的人生啊。在圣经中也有一个类似的故事，有一对姐妹，姐姐名叫做马大，妹妹名字叫玛利亚。有一次耶稣到马大家里做客，玛利亚安静地坐在耶稣脚前，而马大则是忙着招呼耶稣。因着忙碌事多，马大便开始抱怨，对耶稣说，我忙得要死，我的妹妹却坐在那里什么都不做。耶稣啊，你叫她来帮帮忙嘛。没想到耶稣却回答说，马大马大，你为许多事思虑烦恼，但不可少的只有一件，玛利亚已经选择那上好的福分，是不能夺去的。在这里你能看到耶稣说的一件很重要的事，就是我们要学习玛利亚，不管外在多么忙碌，凡事都要先来到耶稣面前，这是人生的第一优先顺序。玛利亚在有限的时间里选择安静地坐在耶稣面前，先得着那上好的福分，因为他知道这样他就会得着智慧能力来做外面的事。亲爱的朋友，在你开始一天的忙碌之前，鼓励你先来到上帝的面前，得着内在的力量吧。而当你这么做的时候，你的工作、生活、心灵一定会有所不同，你会得到智慧能力来做许多的事，因此不用再思虑烦扰、焦虑不堪。今天呢，愿上帝赐给你智慧，在有限的时间里选择将最重要的事放在最重要，
使你能够得着平安喜乐的心啊。智慧人的眼目光明，愚昧人却在黑暗里行。亲爱的朋友，如果您喜欢这支影片，邀请您于 YouTube 频道搜寻心灵蜜豆奶，并按下订阅，领受更多祝福和生活的智慧。以上节目由中广流行网罗娟、大伟主持的早安 EZ 购直播，欢迎电台好家庭联播网联合播出。士林林良堂祝福您有美好丰盛的生命。